这有个宝箱，看一下。哎呦，有皮革四个，咱们拿走。然后面包就不要了，青金石可以带一下，其他东西没有用。我们手里现在这个幸运药水可以给我开出附魔书，兄弟们，但是概率不大。我的目标是能不能搞一个经验修复的附魔书啊？铁装备咱们也不要，什么声音？有东西在我旁边走。哦，经验之瓶儿，我去了。这个可比什么附魔书现在更需要。来两个，兄弟们。哦嘞，下界合金护腿可以穿上了。穿上。等我这个下界合金护腿要是能给它凑一个经验修复，那就更完美了。我记得好像有一个东西上面带，这儿呢。我把这个 Lucky 弩上面的经验修复拆下来，给我的这个下界合金护腿，是不是这个护腿就永远不会坏了？哈哈，我真聪明。这啥？肉。我对这点零散的肉不感兴趣。我们还剩三瓶百分百，来瓶经验修复。不会真来了吧，兄弟们？我可还没克命呢吧？铁针应该也只是普通的铁针，我完好无损的铁针。麻痹之咬不要，弹射物保护不要，海之眷顾不要，荆棘二不要，忠诚不要，截肢五。这个截肢算了不要，我对截肢感觉没什么用啊。这里边有没有金苹果？有的话我就拿一个。哎，有金苹果，那可以拿一个。那这么说，下边那个应该也有金苹果对吧？哎，哪去了？刚才还记得我在这扔了一个食物的，这儿呢。看有没有金苹果呢？没有，这里边是西瓜。哦，这里藏了个方块。来，我来开一下。哦，猛男啊，猛男，那等于空气。呀，不服，兄弟们，猛男方块不服。哦，20个，我去了个 DJ， 我的天哪！来来来来来，这几瓶药水开完可有的玩了，我去。20个是吧？这个绿宝石减4，加92，再给它加32，再加铁锭，家里多的是。哎，那以后拿铁锭加幸运值得了，加绿宝石一下90颗浪费没了。哟，金苹果捡一下，咱们现在这个还行啊，升了点级，顺便把那个叫啥来着？那哪去了那东西？啊，等级啊，不是等级，这普通方块开完了啊。哎，不对，普通方块还剩12个呢。哦，加了状态，我喝，那我现在不是无敌了？其他的不要了，20个那个先等一等啊。我们这12个先开完，看能不能搞到一些个书架，因为原版方块是可以开书架的啊。我瞧瞧能不能开得出来。喜欢这个系列的小伙伴们，记得先评后看，养成习惯，哪怕一个表情包也能为以后多增加点播放量。这些都扔了啊，弓的话可以留着，留着后期我们附魔用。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这种怪物怎么可能打得过他？骑了个马，这些也不要。哦，来了个村民，等会儿，我要先把这个雨关一下，看一下他是卖什么的。我1颗钻石就能换吗？哇，力量5，哥们儿，你等我一下，哥们儿，我去，兄弟们，看来原版方块是可以让我们获得高级附魔的一个重要途径啊，重要途径。家里破烂有点多呀，感觉。钻石呢？这儿呢？这儿呢？哇，还好我有几颗钻石，下次挖矿多搞点，下次挖矿多搞点，这次就算了，这次咱们这个准备的不是很充足啊，导致我们可能有些损失，剑也给它放回去。来来来，大哥，大哥你别走啊，大哥，卖这装备这么好呢？咱们一把剑，一把弓，海之眷顾就算了，打龙专用神药，毒药就不要了。剑的话我们先存着，这个剑打龙的时候可以用啊，幸运剑绝对不适合打龙，神药也是啊。然后弓力量5，别说话，兄弟们，远距离射击耐93，还带力量5，这就已经足够了。因为这个好像还差一个无限啊，等着后期我们再给他补个无限技能。哇，这个原版方块里面的宝贝有点多呀，让我刮目相看。Lucky 牛就不要了，还是最后俩方块。这是投掷器吗？投掷器8个，又可以怼8个方块的材料，还不错。只能说普通粉色方块开一个，一个就出幸运井了。